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邱品逢老师。今天要讲授的是电工机械实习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学习目标与大纲主要针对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原理与结构，以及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架构。随后针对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进行实际装配，最后进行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实验量测与分析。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原理与结构。接续我们说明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实体图。由图可以看出为三项可调型，因为有三组绕组。那这是可调型三项的一个电路图。那我们由电路图以及实体图来进行说明，此为实体架构图。那我们这三端是一个输入端的部分。那在输入端的话，我们为了保险起见，在输入端会有三个黑色的一个保险丝。那如果保险丝断掉时，有可能是输入端或输出端有短路的问题。那这时候你就要更换保险丝。那输入端为 RST。那我们可以借由旋钮以及线圈调整的一个机制，那去控制我们输出端的一个电压。那输出的电压就是由这边来做输出的部分。那原则上为 UVW。那电压可以由0调整到260伏特。那后面我们所使用的实验的部分，我们都会使用这个自偶变压器来进行调整，提供三项电源以单项电源来作为实验的电压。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架构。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实验架构说明。步骤一：先依照电路图完成接线。接线完成后，调整自偶变压器输出电压从0开始，投入电压，进行实验数据量测。量测方法：调整自偶变压器输出电压，使电压达到额定电压110，逐步调整，加入电阻负载，使其达到额定电流，并最后进行特性分析。这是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实验电路图。我们在一次侧输入一个交流电压220伏特，并在一次侧借由一个交流电压表以及电流进行一次侧的电压与电流之量测。而在自偶变压器的输出端，同样我们装置一个交流电压表以及电流表，去量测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输出电压之变化状态。最后加入负载是借由开关来进行控制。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装配。本次实验所需使用之设备包含3项电源以及控制开关、电压表、电流表、负载。负载是由6组设备并联，借由指波开关进行控制。另外一个是交流3项单向电压调整器，也就是我们的可调型自偶变压器设备。之后我们会使用这一些设备进行本次的实验。继续说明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装配。左图为实际配线图，右图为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电路图。我们由电路图的电源正极拉至一次侧电压表，拉至一次侧电流表，
完成第一步骤之配线。第二步骤由一次侧电流表负极拉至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电源侧，完成第二步骤配线。下一个步骤由电源负极拉至一次侧交流电表负极，再拉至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电源端，完成另外一个步骤的配线。之后进行可调型二次侧之配线，由二次侧的负极拉至我们设备负载，再拉至二次侧交流电表，完成本次配线。之后由负载的正极拉至我们的4级切换开关，再由4级的切换开关的另外一个点拉至二次侧交流电流表的负极，再由交流电流表的正极拉至我们的交流二次侧电表，最后拉回我们的自偶变压器的另外一个输出负载端。好，我们现在进行的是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实验哈。那首先的话，我们在一次侧装置了一次侧电压表、电流表，以及二次侧的电压表跟电流表。那我们送电进行测试，电源送上去之后，按下按钮开关，此时指示为227伏特，此为自偶变压器的一次侧输入电压。那我们调整自偶变压器之电压，使二次侧电压达到220伏特。那我们调整到二次侧大概是接近220伏特时，我们记录一次侧的电压、电流，这时候的电流大概是0.03安培。那二次侧因为没有接负载，所以电流目前为0欧姆，二次侧的电流目前为0安培。接续，我们将负载送上。负载总开关送上，切入第一段，记录一次侧的电压、电流以及二次侧的电压跟电流。接续再送入第二段负载，送入第二段负载一样记录一次侧的电压、电流以及二次侧的电压跟电流。再接续送入第三段负载。一样记录一次侧电压以及电流，还有二次侧电压跟电流。接续完成第4段、第5段，最后第6段。第6段一样，我们将电压、电流以及二次侧的电压跟电流进行记录。那我们从一开始的1个负载到6个负载，我们会发现负载越高时，我们的一次侧的电流跟二次侧电流会随之增加，而电压的部分会随着负载增加而下降。这个是满载的状态的二次侧的电压是218.4。那我们现在把负载全部都关掉，我们在关的过程当中，我们会发现这个的电压值会慢慢的越来越高。
所以负载增加时，我们会发现我们的二次侧会产生所谓的压降，所以最后我们将所得到的数据，电压以及二次侧的电压跟电流，我们就可以计算出一次侧的容量，也就是电压乘电流；二次侧的容量也是一样，电压乘电流。那将一次侧的所得的容量除以二次侧的容量，就是我们的自偶变压器的效率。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量测与分析，进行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量测分析小节说明。在实验时，我们借由开关控制负载大小，由无载一直到6满载状态，并记录一次侧电压、电流以及二次侧电压跟电流。将所记录的数据导推出输入市载功率以及输出市载功率跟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效率。那输入的市载功率是借由一次侧电压乘一次侧电流，而二次侧输出端的市载功率是由二次侧的电压 V2 乘上二次侧的电流 I2。 那效率的计算方式是由输出市载功率除以输入市载功率，可以推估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实际状态。从记录图我们可以得知，在无载状态时效率为0，满载状况时为 0.94， 如果把它看作百分比，大概就是 94%。 所以我们从这一个概念可以得知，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在无载状态的时候效率是非常差的。最后进行本章节之总结说明。在本章节当中，我们学会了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原理以及结构，并学会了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实验架构，以及学会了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电路装配。最后，我们也学会了可调型自偶变压器的数据量测以及分析。这是参考资料1电工机械实习，以及参考资料2电工机械上。本章节电工机械实习可调型自偶变压器实验，我们这次就先讲到这里，下回见。